空调已经开到最大了。你要不靠边停一下，不去玩了，太热了。那个冷却液又漏完了，这才1个半月啊。那怎么办？还去修吗？这空调吹出来的风，还没外面这个自然风凉快啊。你上次不是说加一次可以管半年吗？怎么现在才1个多月就没了？上次好像是5月16号加的。嗯，我以为能管半年呢，谁知道现在这么快。那怎么搞现在？这空调老是出问题，真的好恼火啊！我刚刚问了一下4S店，他说我这个情况的话，应该就是那个压缩机或者那个蒸发箱坏了。他说修一下要4000多啊。我说我这个车子卖的话才卖1-2万块钱，我说修一下要4000块钱。这外面比你车里面2块多了。那你干脆走路算了。他说修理这个主要是这个人工费贵啊，他说整个这个中控台这一块全部都要拆掉，那个在这个里面啊，所以的话就导致这个成本就很高。那你这次空调坏了不修也不行啊，到时候你不是高温就要回老家吗？你开长途你没空调怎么行啊？是不是？那也是，但是修的话太贵了，那些修理店说要2000多，4S店说要4000多。那你这车都卖不到2万块钱，你修都4000块钱。我本来还以为加一次冷却液能管个半年呢，结果这才1个多月它就漏完了，而且这1个多月我还没怎么开啊，开了最多10次，结果它还是就是开不开它也会漏。你这个车子的空调是不是因为上次泡水导致的？我上次也问了那个修车师傅，他说不是，他说是这个品牌的通病，他修车遇到好多就是这个牌子，然后那个空调不制冷。那条视频发了好多网友的评论，也是说这个品牌的，然后不制冷，跟我这个情况一模一样。那没办法了，只能去修了。好多网友建议我直接换车，说实话，我要是有那实力，我就直接换了，我还修个屁啊！上次不是好多网友他说他修过车吗？然后也问一下嘛，看哪里划算，问一下有没有哪里便宜一点的，是吧？对，讲究修一下，主要它是换不是修，它是直接给你整个换掉了，所以这个成本就比较贵，知道吧？哦，直接整个换新的。啊，先要去问一下。